家好，我是豆豆姐姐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购物趣。那这个两个是豆豆姐姐在 Plaza， 它是一个专门卖日本商品跟玩具啊，还有一些糖果。那我觉得这里面卖的小东西其实都还蛮可爱的。然后很特别的是这一家店呢，只要你跟他买东西，然后他都会免费的帮你把礼物包装的很可爱。然后有2个颜色的包装袋可以选，一个是蓝色的，一个是红色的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来打开来看看豆豆姐姐到底买了什么有趣的玩具。来看第一个，锵锵，这个是米奇 Mickey Mouse， 然后它这里面呢又是玩具又是糖果。然后我们来看第二个，锵锵，一只是米妮，然后另外一只是米奇。那里面都有附糖果，我们现在就打开来看看。然后这个袋里面呢，有附一个装糖果的玩具，然后跟这个4包的糖果，这里面分别有柠檬口味、橘子口味、草莓口味，这个应该是樱桃口味。这个糖果是 Pates， 然后这个糖果其实在国外蛮有名的。那我们再把糖果放进去。这个的 size 其实大小就是刚刚好，像这边的容量，所以打开来之后就可以直接放进去了。那它附的这个是比较长的，我先放个几颗，这样放进去，我再把它盖起来。然后要吃的时候呢，就直接这样子，把它剥开来之后，糖果就会直接跑出来，你就直接拿出来就好。有没有很好玩？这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开米奇。锵锵，这是米奇，然后米奇身上呢就有这个米奇的图案，米奇头的图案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大拇指，这边还有一个大拇指。好，一样，我们把一些糖果放进去，拉出来，然后一样要吃的时候，这样直接拿出来。然后要请同学吃也很方便。这就是豆豆姐姐今天的购物品买的一只米妮、一只米奇的 Pates 糖果。希望你们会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我们下次再见喽！爱你们哟！拜拜。